台语祈祷文由团德先生潘德添口读。昨日经课，做圣父，伊是如圣洁父天主五顶主，救五顶以五求，因如及主及圣神之名阿明。求圣神经，何求圣神降临，上天下光，充满五世，你为变化之因子，五道之和，灵性之光，有者之为，苦者之安，乐者之舍，得者之乐，五心真契合。何求圣神降临，以戒心宝，以观心光，以心净，以留心念，以乱心安，以调心理啊。何求圣神降临，圣上同道，以圣神之名，万神者之心，天主者是我地，以圣神降为，以众心地，永安乐，为我顶自己的师徒阿明。感谢经，感谢我主天主，庇佑我以下变现，永不犯罪，赐我今日性命，和今生作美丽之物。何大恩德，我今求主真光，照我灵魂之我乐，赐我今日不灭真如，不能得罪，是真如意地，诸佛护佑我。彼地通回改革转世灭智，是我心地行自逆心，我心密教，不道为不知顽刚啊，不听人心，不喜下舍，不得回乐之感，不知为义之物，不真回乐之地，心无妄舍，意无妄动，为是我也自爱智，是世家尊贵改阿弥。何望转灵者定罪，灵是我定，相我定罪，道义我定，皆以相信阿明。祈祷之灵天尊，我定罪各数其盖其下其阿明。我者给你是不我定，不以犯罪。我者经灵我定，经灵我定，空虚尽自以我定，何必信心，并以安和。今日圣母玛利亚，求你以天主大权为我转求圣旨，使我今日的行诸善，不提阿弥三求之向阿弥。圣经，我心转灵者，天主自性天地，我心即为圣旨，耶稣基督是同我顶子，我心即因圣神加因圣，以玛利亚之同心。我心即受难，离烦恼，彼拉多即关系，必定是自己是己那一。我心即刚地约第三日，只是家中何患。我心即成天，只以转灵者天作之有。我心即日落，相比日来，心本性属者。我心性心，我心有性之光，性格为。自性相同光，我心最是智，我心有心之有法，我心相信阿明。天主经，在天我的父家，我的万里面见识，你可能给你世界如一天人，我的梦你给知我，我的梦里面我是自我的面无我世界，又不我以后没有感染叫我以后我阿明。圣母经，是你好玛利亚，不必心痛者，主因你该爱你痛，你会赞美你那主耶稣，并会赞美。天主圣母玛利亚，为我定罪，临近祈天主，给我定死阿明。圣三公义经，天主和天主，这个天主圣心，我愿祈的公义。两者如何，今主的灵与大愿，及世之